遇到生活中的烦恼，你怎么办？就跟他说，请你戴上口罩。这个病患就很不爽，你再请你戴上口罩，还更不爽。结果呢，朝着医生护士咳嗽，超狠的啊。而且那时候是 COVID 刚开始的时候，还没有疫苗的时候，2个医生跟护士都中，差点就往生在医院里。对。锁定每周6日晚上的8点，敬天电视台播出的《绿油精》，看电视学知识，律师的忠言让你受用一生。